为什么欧洲的成功女性都很有气质？到了德国才发现，原来她们的生活一直伴随着学习和音乐。这是柏林41岁女房东推荐的，我试了一次，颠覆了我对蓝牙耳机的认知。要是早点刷到这个智能小云盒，我也不至于天天刷手机，用它听音乐、听书、听课。做事情真的专注很多，它不像以前的耳机缠绕不方便，也不会漏音闷汗。还没用过这款耳机的，一定要做好心理准备。我怕你用过之后，觉得之前买耳机的钱都白花了。现在成功人士都在用这款全新推出的 AUX 开放式智能蓝牙耳机。对生活品质有要求的都知道，这种耳机有几个优点，你根本无法拒绝。独特的大发声动圈单元。HiFi 音质输出，原声入耳，亲肤软硅胶材质耳挂，佩戴轻盈，贴合稳固，狂甩不掉，长时间佩戴也不会痛。全新升级5.4蓝牙芯片，只要能刷到这条视频的手机都可以连，打游戏听歌都不卡无延迟。耳机采用定向同音技术，身处嘈杂环境也能清晰通话。充一次电可以连续打电话听歌10几个小时，还有智能语音助手。打电话、发消息、导航都非常方便，之前没有抢到的，这回真的不要再错过了。直播间无论你周一去、周天去，我们的主播都会为大家演示音质、解答问题。对声音有品质、有追求的，一定要去感受一下。Could you find a way to let me down slowly? A little sympathy, I hope we can show me. 对对对，我感觉在绕着我走一样，像听现场一样哎。怎么样？要不要呀？哦，不要。为什么？耳机这东西能听响就行，没那么高追求。而且最烦你这种直播带货的人了，走开了。直播怎么了？你给我等着。哎，我跟你讲，我这耳机你看就5点多克重，就跟2张A4 纸的重量没啥区别，戴在耳朵上很轻便的。我建议你戴上试试。真的假的？你戴上试试嘛。哇，这耳机确实轻啊。对啊，你再甩两下。这样甩都不会掉呢，这耳机有点东西啊。那你要不要呀？哦，不要。为什么？你这耳机确实不错，但肯定很贵吧？我1个月工资就3000，怎么买得起啊？开什么玩笑，真是！哎呀，不用，格局打开一点，我这耳机来直播间就几十啊。就几十？对啊，而且我跟你讲，我还给你送一个自带数显的充电仓，电量一览无余，带出去玩能嗨1整天呢。能嗨1整天啊？以为一辈子都听不到的柏林之声，终于做活动了。男人过了30岁，入耳式耳机不要戴了，耳夹式耳机也不要戴了，骨传导耳机也不要戴了，像这种挂耳式的更不要戴了，要戴就戴 AI 智能耳机。AI 智能蓝牙耳机，这个还有点意思，那你80给我整一个咯？哥，80都不要，来看好我，发微信给姐夫，今晚老地方见面。哇塞，这耳机这么智能的吗？这有什么？来听一下。哇，音质还这么好！不是柏林之声耳机买不起，而是你没赶上优惠。以为一辈子都听不起的柏林之声，终于做活动了。程瑞达送出超值福利，直播间有大额优惠券补贴，而且再送你7天免费试用。第一次戴这个耳机的人，千万要做好心理准备，不然我怕你用完，觉得之前买的耳机都踩坑了。就是这款1:1德国工艺小云盒，凭实力满足我对耳机的所有需求。20年前用的有线耳机，乱成一团怎么都解不开。10年前用的头戴式耳机，夹头又闷耳朵，还不方便携带。5年前用的入耳式耳机，戴久了耳朵又痛又痒。现在懂生活的城里人，都在用这款开放式真无线蓝牙耳机。其次，它的4个亮点你一定无法拒绝。首先，它采用开放式挂耳设计，耳挂采用亲肤软硅胶材质，可90度自由调节，大耳朵、小耳朵都可佩戴，适应不同耳廓，久戴不勒耳，透气不闷热。第二，采用9D 立体定向传音技术，9D 声音环绕入耳。戴上它，随时随地都能享受到柏林之声的音质。第三，新升级了蓝牙5.49智能语音芯片，一键召唤语音助手，语音打电话，给富婆，语音发送微信，给富婆发信息，今天晚上出来玩，语音导航，打开地图去深圳，听歌、接听电话非常的方便。第四，它独有的 ENS 智能环境降噪功能，可以自适应降低不同环境噪音，嘈杂环境中既能清晰通话，也能听到外界音，杜绝了安全隐患。关键的是还自带大容量充电仓，充满一次电轻松续航168小时，
接下来我告诉你一个好消息，说出来你可能不信，今天只要2位数就能带走它。喜欢的朋友快来我直播间吧。